22岁毕业到现在快已经30岁了，那其实这个是没有变动过的。对，但物价上就会有蛮明显 的提升。薪水涨了却无感，是许多上班族的心声。身为 UX 工程师的30岁吴孟修也不例外。虽然在科技业工作的他，起薪36K， 比其他行业的22K 好很多了。而且从大学毕业到现在，8年过去了，他的薪水也从36K 涨到54K。但这跟物价飙涨比起来，也只是刚好打平而已，让他有一种薪水原地踏步的感觉。物价上就会有蛮明显 的提升，像我毕业的时候可能茶叶蛋一颗8块，然后现在一颗15块，就是看不太懂，就是感觉物价是有显著的提升，然后便当可能也涨了10块之类的，对吧？就比值上来说就觉得有点奇怪。以吴孟修年薪约70万左右来看，从收入界定的话，他属于中产阶级。一般来说，大家对中产阶级的认知通常是生活品质相对良好，还能存上一些钱。但现在有越来越多的中产阶级却办不到这件事。台北物价真的是特别高，对。那在这个情况之下，如果我想要有好的生活品质，就我想要住我想住的地方，吃我想吃的东西，那你又要存钱，我就会觉得有点绑手绑脚，好像做什么事情都怕怕的。我没有很喜欢这种感觉，就我宁愿就是现在就先给它花下去。中产阶级现在没办法跟以前一样，依照主计处数据显示，民国110年劳工平均年薪资是67万，比去年增长了3.02%。但以110年的中位数来说，年薪为50.6万，年增率只有1%。最主要是我们的所得分配越来越不均，也就是少数的人非常有钱，那 大部分的人是比较没钱的。在这种情况底下，他的那个平均值就会高于中位数，原因是那些有钱的人呢，少数有钱的人会把平均值往他那边拉，所以就造成这样的一个分离的现象。但专家表示，这不代表中产阶级消失了，因为根据国家发展委员会的研究指出，台湾从民国93年到109年，中产阶级家户比例都维持在54%到56%之间，没有明显的减少趋势。专家解释，台湾面临的状况应该说是贫穷普遍化。因为中位数是从有所得由高至低排列去中间值嘛，哈，那你可以看出来，如果大家都往低所得那边挤的时候，我们的中位数当然会往那边靠啦。之前总统讲说，哎，我要改善低薪青年低薪的问题，其实中年大叔也很穷，贫穷的普遍化的问题，我觉得比所谓的中产阶级的消失的这个问题更加的来得迫切跟严重。台湾经济一直在成长，但为什么反而贫穷普遍化？看看劳工年薪中位数和消费者物价指数，从民国101年到110年间的涨幅，薪水从44.2万到50.6万，平均年增1.53%，但物价也在涨。近9年来，平均年增1.07%，两两相抵，荷包没有比较厚。我虽然我的收入是增加，可是我觉得，哎，物价涨得比我还高啊，然后相对剥夺感就越来越多。消费者物价指数虽然才2%多、3%多、哦、但是请不要忘记 CPI 它是一个 General Index， 它是一个综合的指数。如果你把 CPI 拆开来看的话，也是过去我们常引用的民生 CPI， 衣食住行 你躲不掉嘛、哦、你可以不去唱歌，但是你不能不吃饭嘛、哦、那吃饭跟外食的这个调整的幅度其实是相当的高的，甚至肯定高于6、7、8这样的一个数额、哦、高物价会加深上班族对自己的低薪感与贫穷感。专家指出，贫富差距之所以会扩大，比起通货膨胀，重点是在于资源分配不均。当经济成长，企业赚钱，却没有把这些钱转化给劳工，才会出现穷者越穷，富者越富，连中产阶级也往贫穷靠的状况。好像我这种中年已经到中年的这种大叔，生活有没有变得很好？没有啊。照理来讲，你的薪资所得会因为年资的增长，工作年资的增长 而提升嘛。但是台湾反而出现了一个中年大幅下降的这个状态。所以专家建议政府应该更完善就业服务法，来规范中高龄就业平等、薪资给付，还有更积极的工资政策应对低薪问题。很多的基层的劳工，你问他说过去几年有没有调升，有，这个调整基本工资是他们唯一调薪的机会。其实我还蛮高度的建议，政府说，第一个嘛，你最低工资法你还是要立啦，你最起码你要表现出来讲说，我们每一年都要稳定的调整我们的基本工资，到一定的水准。
不过要提升劳工薪资，不能只靠政府规范的最低基本工资，企业的薪酬制度和薪资结构也很重要。为什么台湾的一堆的人喊缺工，但是却不愿意付出，付给劳工该有的这样的一个薪资的水准？我觉得这些问题都是我们要一并检讨的，否则的话，我们基本工资虽然有效的调整，但是雇主他还是不愿意去给这个劳工合理的这样的一个市场的工资，我觉得当然造成的问题就是劳工的工资会被打压，会被压低。所谓的薪资结构调整，除了提高基层员工的薪水，还得调整高阶主管的薪酬多寡。因为根据劳动部公布110年职类别薪资调查动态显示，像是总经理、总执行长之类的高阶主管，总薪资每月22.2万，其他员工因为性质和产业不同，每月拿2.5万到7.9万不等的薪资。也就是说，如果你是月领2.5万的基层劳工，公司的高阶主管只要工作2个月，就能赚超过你一整年的薪资。整个公司里面，有所谓的禁止肥猫条款嘛，就是说你那个一个高层跟低层的这个薪资不能够差距太远。上至政府，下至企业，都是弭平贫富差距的重要角色。但基本工资的调整，许多消费者就会担心店家会跟着涨价，到头来薪水还是被吃掉了。因为基本薪资调5%，我物价就要跟着调5%，那绝对是业者借机调高物价。因为我们给他算过了，一般的事业单位，尤其像制造业，我们先讲高劳力密集的服务业好了，它的人事成本占它的总成本的比例大概三成左右，我给你调5%，你的总成本只剩下多少？增加1.5%。所以如果要反映你的总成本，你只能反映1.5%，你怎么会反映到5%呢？通货膨胀、薪酬制度让社会的财富分配极度不均衡，政府、企业与民间应共同努力推动制定相关规范，才有望阻止极端不平等的贫富差距。